猫的传染性腹膜炎，一种致死率接近100%的疾病。这种病毒在猫之间很常见，多数情况下仅导致轻微的肠胃症状，或者根本不显示任何症状。猫的传染性腹膜炎可以分为2种形式，湿性和干性，两者的症状有所不同，但也有一些共同点。快来确认你家的宝贝猫咪有没有这些症状吧。感染原因，40%的猫咪体内都有冠状病毒，这是一种常见的现象。而当冠状病毒发生变异时，就会导致感染腹膜炎。感染原因包含年龄以及免疫系统状态，还有多猫的居住环境与基因都有相关。预防猫的感染性腹膜炎。虽然目前没有有效的预防感染性腹膜炎的方法，但减少猫与猫之间的接触，保持良好的卫生习惯以及避免过度拥挤的居住条件，可以降低感染腹膜炎的风险。若您家中的宝贝猫咪疑似感染了传染性腹膜炎，请立即与我们联络。咪咪喵喵关心您。